花岗国中首度举办寒假武术研习营，由教务主任赖英杰担任教练，规划了3天的武术课程，让同学们能够传承武术的技艺，也加强训练健康的体魄。为了让学生有多元学习的机会，花岗国中今年寒假首度示范武术研习营，由教务主任赖英杰担任教练，规划了3天的武术课程。对这一次的寒假的这个武术营啊，所以说我们教务主任他本身具有很好的武学素养，那一直觉得说12年国教，我们应该提供给孩子更多元的学习机会。那我们学校过去一直都是以所谓的升学倾向为主的，那我们会觉得，哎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提供更多的机会让孩子尝试？因此，我们采用示范的模式，由我们的赖英杰主任担任的义务教练，那我们只帮学生着收午餐的费用，那我们希望说将来有机会的话，能够正式成为一个比较完整的社团，或者是个假日的营队，那配合的12年国教来发展孩子的适性，能够扬才，让我们的孩子有更多的机会在未来的人生旅途上面有更好的发展。教练特别设计了部分拳术器械组合供学生来练习，而接下来也教授十路弹腿及五虎群羊风魔棍，从学科到术科，让学员充分了解中国武术的概念。校长林东兴也表示，目前学校已经有国术、跆拳等社团，下个学期考虑要再增加诗意古阵、拳击等社团，让学生除了传承中国武术技艺，也能够强健体魄、运动强身，更重要的是学习到中国文化正义凛然的武术精神。很开心，虽然练习的时间短暂，但是我们学到了很多武术的招式。我要谢谢我们的校长赖英杰老师教我们的许多武术的招式，真的很开心。记者卢慧环视报道。